犀利家。大三了，什么时候毕业？给你姐姐刷点呗。红浪漫三楼，你怎么不叫《红楼梦》呢？我是拉拉，没有呀，我喜欢男的。但是如果说女的好看的话，我也不介意男女通吃啊，双开门也行，我不挑，我不挑。来艾特我，快发给我，我看看什么玩意儿，怎么个事儿啊？有低保了，我有那么老呀？全世界啊，你刚出来混就有我，你都有低保了，我还在这混呢。我是混的有多没出息呀？我还在这儿呢。我跟你说，我那天去酒吧哦，看着好几个好看的女的，我想上手啊，真的。那个背贼漂亮，那个灯贼好看，那个腿儿，哎呦我去，我想上手，我想上手，那我怕人打我，没敢。对呀，看好看的女生啊，那大街上看到好看的女生，腿好看的，想上去上手，要泡泡，那肯定的。我跟你说，我想要泡泡的，肯定给我。真的比我漂亮，身材可好看了。最重要一点是年轻啊，家人们，年轻啊！谢谢故事心里的爱我呀，真的好年轻啊。一看就贼清纯，青春呢、啊，跟我老妹儿不一样啊。年轻没有沉淀，各有利弊啊。年轻虽然说没有沉淀，没有内容吧，他这个社会阅历不丰富，但是呢，嗯。但是的，他有他的那个青春啊。土肥圆是谁？你去百度啊。我能躺着播不？好困呐。100。好困呐。王雨纯瘦了吗？我今天看他朋友圈发了一个马甲线的，应该是瘦了，我感觉蛮好看的。困就睡呀，这天这么热，我跟你说，不是不睡觉真的好无聊啊。啦啦啦啦，太美了，美女太美了，让她入镜，骗让她谁给我刷个保时捷，我让她入镜，能骗点是点儿。打电视都怀了，怀了两个月了。双眼皮儿，我自己的呀。你几个意思啊，云龙？你几个意思啊？丑呗。你几个意思？在哪里抠过的？我之前看到了一个，真的老好看了，那。都问我双眼皮，跟我双眼皮过不去了是吧？谢谢全世界路过。太贵了，你们嫌我丑啊？防水晶的有啥用？嫌我丑，那我带个特效吧。太奢侈了，感觉好好看啊！这样好看了吧？想买，我差点就买了。谢谢年年妈的玫瑰。不对，全世界路过的玫瑰。它这个是上面白一点。我胖了还瘦了？瘦了呀。又瘦了。嗯。我有段时间去义乌回来，你说我胖了，是胖了啊、嗯，胖了4-5斤，一日三餐全吃。没有没有，我看错了，年年妈，没有没有看错了。哎呀，请我的毛驴回去啊！热死了。是的呀。太热了。我又不敢，我车还没练熟呢，不敢开。
只敢执行。没阳光。不敢作战。为啥不敢？欢迎恩泽。